小展示间充满浓浓东洋味，日本民间祈福用的稻草绳结、柱连绳，一个个精巧美观。出乎意料，竟全是 Made in Taiwan。每年外销日本10多个货柜。过年的时候一定要在悬挂在神社，然后以及住家门前一定会悬挂这个柱连绳，还有迎新祈福辟邪的用意。人力昂贵的日本，手工产业早已外移。如今，台湾的结绳工厂也只剩下这硕果仅存的一家。72年次的蔡佩文，身为第3代，接手家族事业，却有着无比自信。除非日本亡国，不然他们一辈子都会用这样的东西。比照稻米价格收购回来的稻草，全是农家血汗，一根根搓成条，整理成束，裁切整形，全得靠手工。在蔡佩文手中，生意不只是生意。内销有在做推广，然后让人家来这边玩，然后了解这边的产业，然后以及水稻的文化，每一分每一秒都是血汗。稻草香味从小闻到大，蔡佩文要让更多人品味朴实的农家气息，带回满屋子福气。好运通通来的客家话怎么说？可不可以教他？后运统统来，后运统统来，后运统统来，后运统统来。